这东西准吗？哎，我看网上说了啊，也有说那个验错的。我这还有9根测过的，你们要不要看？别，都有你们的，那9根2条杠的扔垃圾桶了。你这和刘雨辰是打算怎么着？婚礼你们还办不办？安全起见，还是等生完孩子再补办婚礼。哎，不是，你想啊，你要是肚子大了，你穿那礼服多不好看啊！不是，你趁他大之前，那万一那礼服是那样……姐妹，是不是？这2个人确实比1个人能吃啊。我得养好身体，才好做手术。你几个意思啊？现在要这个孩子，不是时候，对刘雨辰来说太突然了。那我支持你啊。现实点想，我确实想象不出来刘雨辰当爸爸的样子，他年纪确实还小，自己应该都搞不清楚状况。要不然你好好考虑一下，也可以跟刘雨辰好好商量商量。这件事情我已经决定了。行了，这事儿就终结在这桌上了。我只跟你俩说了，你们不许告诉任何人。好嘞，一言为定。就这个位置，特别好玩。你怎么了？没什么。有心事啊？也没什么事儿。看你这样子，肯定有事，说吧。艾老师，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但是你千万不能跟任何人说，尤其是刘雨辰。我先听一下是什么事情，再考虑。谁啊？艾老师。喂，艾老师。有件事情我要跟你说。不能说。哦，你说，我听着呢。不能说，你要说了我就跟你绝交。求吴颖你了，不能说。怀孕了。你真的说了？你知道了？啊，葬礼这个叛徒，你放心啊，我会解决的。怎么解决？我打算下周去做手术，做什么手术？把它打掉。你为什么打掉他？你不打算告诉我就这么决定吗？何况他现在是有生命的。你先别激动，你听我说嘛。别的事情都可以听你的，但这件事不能开玩笑。孩子在吴颖的肚子里面，他有决定的权利。孩子也是刘雨辰的，他至少有知情权吧？不是，吴颖他已经决定了，如果再告诉刘雨辰的话，不添麻烦吗？换位思考，曾丽，如果把我换成刘雨辰的话，你如果自己就做出这样的决定，我会非常生气。行，换位思考。但是如果要是因为这样你生气了的话，我觉得你就是不理解我，你就是自私。你是讨厌小孩？不讨厌，那就没问题了呀。我是喜欢孩子，但不代表我现在就要生了。生孩子不在我目前的规划里，你知道吗？可是，人生规划不就是不停的被打破吗？行了，我们不要再讨论这件事情了。我是孩子的爸爸，你不能一点我的想法都不管吧？好，你的想法是要留下孩子是吧？对，但我的想法是必须要做手术，就这么决定了。睡觉吧。
说了，这是他们两个人的事儿，我们两个掺和干什么？哎呦，惨了，爹地骂死我了。我并不是想参与，但既然我已经知道了，我就要按照我认为对的方式去处理。不是，我觉得现在就是我背叛了我的朋友，我从小到大第一次背叛他。但你就是告诉我了。你，既然你已经决定把这件事情告诉我了，就证明在你的潜意识里面，不告诉刘雨成是不妥的。不是，因为我觉得你是我男朋友，我们两个就应该保守这个秘密。我现在就觉得是我现在最信任的人背叛了我。这件事情的本质是两个人在一起就应该互相尊重。行，老师，你最会划重点了，行吧？我觉得什么重点都不重要了，我现在吵不过你，我不吵了，行吗？曾丽，